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丁同学。本期视频的话，为大家带来咱们提车之后非常容易遇到的两个问题啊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一波啊。如果觉得小丁说的还可以的，能解决到你一些用车疑问的，可以帮小丁点波赞、点波关注。让有需要车上用品需求的，可以在小丁的橱窗里面逛一逛，有需要的可以支持一波，好吧？咱们下面进入正题啊。首先第一点啊，现在我们很多朋友提完车之后啊，都喜欢去贴隐形车衣啊，包括是改色膜，包括你像昂科威啊，包括君越啊，包括 G28啊，特别是黑色的车啊，很多人朋友去贴那个隐形车衣，防止刮蹭啊，防止有这个损失亮度，对不对？但在贴车衣的过程中，有一个注意点啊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，就是你像我们昂科威 Plus 的话，它的前后都是带有6颗感应雷达的啊，这个小圆点就是我们的感应雷达。君越的话是后面有雷达，这个前后都有啊。然后在你贴隐形车衣的过程中呢，有一些贴膜店或者有些师傅他为了懒省事或者图省事，他直接一整面全部给你糊上了啊。这个时候，因为这个雷达这个地方呢，它不是一个平面啊，它是有凹陷啊，有这个缝隙的。这样你时间长之后呢，它贴合的话就不是特别紧了，之后呢会影响你这个雷达的这个感应啊，可能会误报警啊，或者会出现我们侧面感应雷达的失效这样一个情况。所以说，如果朋友你们去贴隐形车衣的话，一定要告诉你的施工师傅，把你的雷达这一块啊给你抠出来，把这个圆圈抠出来，这个里面不要贴啊，不要贴，贴外面就可以了。这几个小雷达，因为有些地方它不方便啊，它就给你全部给你糊上了。包括后面雷达也是的啊，一定要记得让它把它的圆圈留出来。包括改色膜啊，因为改色膜的话，如果它单独贴这个小雷达的话，比较麻烦，比较复杂，所以有些地方的话，他们懒省事全部就给你一起糊上了，这个是特别容易出现一个情况，好不好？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一点啊。再一个的话，就是咱们朋友提车之后，基本上啊都会去装那个东西，叫做什么脚垫。因为现在市面上脚垫有很多种啊，有那种 TPE 的，或者有原厂这种带了单薄的脚垫，或者是现在很多朋友都喜欢装的一个东西，叫做360软包脚垫。360软包的话，它是整体把所有的这个能看到的部分一体全部给你包上的啊，是比较美观，然后也好打理的。但是装这个脚垫有个问题啊，就是你像我们前排座椅的话，它有这种固定的螺丝卡扣啊，你可以通过这个拆卸座椅去把它拆掉之后进行通铺。那么后排的话，它的座椅是没有拆线键的啊，怎么去？有些地方的话，它会把你这个座椅啊，整体用那种大的撬棍，咔一下整体给你撬起来，撬起之后然后进行这个铺脚垫。但是因为它两边是有2个大卡扣进行固定的，你这个暴力的撬起之后的话，会产生一个问题啊，这个卡扣有松动或者是有断裂的一个情况。这样的话，在你后期用车过程中的话，你往上面一坐，或者说遇到一些颠簸路段的时候，它就特别容易产生那种咔咔咔的那种异响声。所以说，如果有朋友你们去装这个360软包脚垫的时候，一定要跟你的施工师傅说一声，或者说去盯着它。这个后面的坐垫的话，可以稍微抬一抬，然后2个人，或者是用个那种软包的，或者是那种塑料的没有尖锐物品的，给它塞进去是没有问题的啊。尽量不要让它去抬你这个座椅啊，抬你这个座椅的话，特别80%-90%吧，基本上就会把这个卡扣弄换掉，特别后期容易产生异响，朋友们。记住这一点了吗？啊，一定要去盯着它，因为有些师傅趁你不注意，他就给你撬上去了，因为那种很快。但是你这个卡扣，如果说你现在的车辆有异响的话，抓紧去店里面去换一下你这个后排这个卡扣啊。但是可能更换的话就需要自费了，因为是人为损坏的啊，朋友们。OK， 朋友们，如果觉得小丁说的这2个问题的话，能给你带来一点小帮助的话，帮小丁点波关注，点个赞，支持一波，比个心，谢谢大家啊。那今天视频结束了，朋友们，有任何需求或者是搞不明白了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给小丁发私信，小丁看到的话都会针对性的出一些视频，为大家带来讲解以及解决方法的，好不好？那小丁在这里依然祝所有的朋友们生活愉快，天天开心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各位，拜拜。